大家读这么好的学校，一定都会有那种脑补和融会贯通的能力，所以不用担心好。所以会分两个部分。第一部分是什么呢？第一部分是说，我要做这个问题，有时候别人问你一些问题，你要做一些准备。比方说以后如果大家读硕士啊，要去上去发表论文，有时候会有一关是要面试，就是应该说口试啊，就会有一排教授坐在那里。那他问的问题可能就只有一些，可是你会现在下来做很多准备，这叫行前准备嘛。所以，这叫做说什么预处理。第一个部分是讲预处理的复杂度，比如说你花多少时间在家里去做好准备。第二个部分是说什么呢？是说，人家问你个问题，你要花多少时间回答？大家听得懂这个差异吗？今天假如你要去跟教授口试啊，那你可能，要在家里准备个3天，然后每个问题你可能要花半个小时回答。那这时候我们就会说，它第一个部分复杂度是3天，然后第二个部分复杂度是30分钟。这是针对每一个 query 你要回答的时间，可以理解这个意思吗？就是说这类型有询问、有互动性询问的这类型问题，通常会需要考虑2个部分的时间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就有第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嘛，就是预处理没有处理，就是 O1， 什么都不用做，什么都不用做。然后你每次问呢，我就说好，就是你问这多少，就1、2、3、4个都看一看，看哪个最大的告诉你这样。好，那这样复杂度是多少呢？当然，我们前面讲到，还有可能是 O1 的，就是说它就都是问相比2个，当然都很坏。可是我们前面有说，不老都要考虑最坏情况，就是这个人他就很讨厌，他每次给你问一个长度是n的区间，那你这下子你也不能说你问整块我就给你，你很难判断n是怎么样，或者是n，然后加减长度3之类的啊，每次都问那种区间，可是你每次都差不多要 O1 的时间回答，对不对？这份 OK 吗？好，所以这样的话你每个是 O1。第一个做法可以理解吗？好，这是最笨的做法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想一下，我们可以做一些事情，然后让它不要变得就是变得那个。这事实上这是很简单的，我们大家都会做。就是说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但事实上这就有点像人家问说什么，有点像人家问说，你今天去考试的时候，比如说一个大学面试好，大家不是有时候都会有些系啊，学系，他叫你用英文自我介绍，或者是用中文自我介绍，大家应该有听说过。但事实上，至少以我个人经验，如果你去推的学校还不错的话，通常他不会叫你这么做的。那种因为他可以问你一些更有营养的问题，没有必要叫你做自我介绍。反正基本上大部分的高中生就是那个样子，但你自我介绍不会讲到什么新东西的。所以他叫你自我介绍，通常那个学校你不是什么太顶尖的学校，对。所以如果你这个是很好的学校，你倒是不用现在开始准备自我介绍。但是这只是题外话，只是说，如果他叫你做自我介绍的话，你会想说，反正他很有可能会叫我自我介绍，那我在家里就先准备一些。那如果说他叫我自我介绍，还要再顺便介绍什么东西，那我很容易就会先怎样，先把我准备好的自我介绍先讲完之后，剩下的我再即兴发挥。大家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？你可以先准备一些东西，这些东西当他问的东西是超出你准备的范围，你再来临场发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让你至少准备那些东西，就是表现得好得多嘛。所以事实上，我们可以用一个方法是像这样，比如说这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块，这里有9块，9台表，如果我们一起，这样我们可以先做好准备啊。比如说，我们先做好每2个，他们每相邻2个，他们中最大的是谁？我们可以先把这东西先在家里准备好，大家之后那个就不用理他，好。所以我们就先准备说，例如说这边是左边那个比较好，就是说这个是0条，这边我们就回复大家习惯的写程式的好了。像前面那样子，跟刚刚写演算法的时候，那个完全不是写语言，那个是我们通常会叫虚拟码 pseudo， 就是说这东西其实不是真的程式语言的程式码，但是我写这样，大家可以看懂它在干嘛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对，好，那像这里的话，为了让大家习惯一点，还是回复C语言的特性。像我先随便乱写，假如都是这样，他们的大栏是0、3、4、6这样。好，那假设我现在要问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我问说，这个3到8里面，它最大值是多少？那我事实上怎么样呢？我3的话，你只问3到8这个我不知道，可是呢，我可以把3抓出来，8抓出来，还有这2个已经做好部分抓出来了。
这4个去比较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就是中间已经有完整包覆的部分，这个你就不用进去看，就直接抓出来就知道答案了。这边比较你就可以省下来。如果你有先做好这件事的话，所以你会把它看成是有一些是完整的块，然后有一些是不完整的块，然后这些全部要抓起来比较。所以这样复杂度是多少呢？你可以想象得到嘛？假设它问的区间长度是 n 好了，那里面会有几个完整的块？因为它已经是连续的区间了。所以完整的块事实上多数时候都非常非常的多，对不对？大家可以听我在说什么吗？多数时候非常的多，因为基本上你问的情况就是说，要么就是在这里，要么就是在这里。那如果你的前后区间一个是在右边这格，一个是在左边这格，那就全部都是完整的块。那一个是在左边这格，另外也是在左边这格，那就只有一个不完整的块。只有2个都在一个右一个左的时候才会有2个不完整的块，不完整的块最后就只会有2个而已，其他都是完整的块。所以你完整的块会有大概 n 除以2个，大概反正复杂度不用太清楚。然后呢，不完整的块最多会有几个？会有2个。你会每一个询问，你大概最坏情况下会需要这样。你会说对啊，这不是还是 ON 吗？对，这还是 ON。不要紧张，至少我们现在好像比 ON 还好一点点的哈。就反正你在家里就先做一下准备，这个没有很困难嘛，这个预处理大概就是 ON 就可以做完。所以第一个是 ON， 真的是看起来比较奇妙一点。为什么我要留下常数？这等一下好，你现在说，可是你这样子还是要问很多块啊，因为你中间这可能会有很多完整的块，那你要问2/n次。现在这个情况下，这两边哪一个造成困扰？是这个造成困扰，对不对？因为2/n比2还大，大部分时间都在算那个完整的块比较。那你会说，好，那我们极端一点哈，那我们就干脆这样。反正这块情况下，你这算完整的块要花很多时间，那我画完整的块很少不就好了吗？所以我们接下来来了一个简直像抓狂似的大妖精，我们干脆把全部的最大值统统一口气预处理出来。好，当一个最大值。好，剩下我啥都不知道了。好，这样预处理也是 ON 哦，但是这下子你就会遇到很大很大的麻烦，因为基本上你这个部分变成什么？你这部分最多会有几块？最多什么？就是你一个询问里面最多会涵盖多少个完整的块？你就只有一种询问会涵盖一个完整的块，那就是问0到8嘛，整串都问。你最多就会问 n 除以 n， 因为你这个大点是 n。但是你不完整的块最多会有几个？会有 n 块。可以理解这个做法吗？虽然看起来超白痴的，但是很重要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复杂度的瓶颈在哪里？在这里。OK 吗？所以前面是说完整的部分造成麻烦，后面是说不完整的部分造成麻烦，它两个遇到的问题是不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再回去折中一下，说不然不要那么多，不然我来，例如说5个1块好了，不要太多了，3个1块，3个1块刚刚好。这样完整的块最多有几个呢？有3个。不完整的块呢，最多也就3个嘛。大家应该可以以此类推吧。比如说不完整最不完整的情况下，就是问大概这样吧，这样，就是有4个，应该是加4。好，那这4怎么来的呢？事实上就是说，你左键那边故意给大家用，只要要求2个，不要求到第3个它就不能用；右边也是给他要求2个，第3个不要求它就不能用。所以最多事实上是，假如说你是 k 个1块的话，它事实上就是k 减1，左边右边就要乘以2，这么多个嘛，对吧？然后完整的块最多就会有 n 除以 k 个。事实上我们写了这几个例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发现这件事情。那这样复杂度会是什么呢？会是大概是长这个样子 ，n 除以 k 加上2k 减1。那这个 k 我可以随便乱定，刚刚那是一些特殊极端的例子，比如说 k 等于2的时候和 k 等于 n 的时候，它极端的样子。
好，那我们讲这么多，这是为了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想的是说，这个东西它的曲线长什么样子？可以画一个简单的，这图不用很精确。好，比如说这是 K， 现在有两条线，然后这是第一条线是属于 n 除以 k 的。当 k 很小的时候 ，n 除以 k 很大；可是当 k 越来越大的时候 ，n 除以 k 就变小了。对，这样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的是2乘上 k 减1这个部分。好，当 k 很小的时候，当然它就很小；那 k 越来越大，它就越来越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求的是复杂度嘛，所以复杂度如果我要问 O 这个东西，事实上是问 O 这两个哪一个更大，对吧？前面有提过这件事情，所以这两个取 max， 它结果最小的时候会发生在哪里？是这个某一个神奇的交界点。好，那这交界点会符合什么性质呢？就是这两个东西是相同的。所以我们知道说，你这 k 要怎样取是最好的呢？那我要让 n 除以 k 等于2，k 减1。好，那这样基本上我们可以大概先随便乱取一下，比如说2的 k 平方减2k。好，那这个东西你就要去解那个什么有的没的代入什么4m 那2m 是负 b 加减 b 平方减4a 系数，这就太麻烦了。所以总而言之，我们会发现它最小的东西大概是在 O 根号 n 左右的时候会有最好的效果。应该说 k 啦，记错了 ，k。大概是这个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它取 max 结果是最好的。举例来说，你现在就可以把它取一看，这东西其实你可以把它复杂度里面可以把刚刚写的 k 之类的，算了，你就觉得挺好的。你把 k 是根号 n 带进去好了，那左边这边就变根号 n， 右边就变根号 n， 所以这一串就变成 O 根号 n， 对吧？好，所以既然常数上差不多，事实上我们就可以这么做了。像这个例子之中，它有9个，你把它分成3个一组，其实差不多就是几乎是最好的选择。然后这样就可以保证说，你每次查询之中，你完整块也不会超过根号 n 个级别啊，然后零碎块也不会超过根号 n 个。那这种情况下呢，你预处理还是 O n， 但是你针对每个回答就很奇妙变成 O 根号 n。可以理解这个做法还刚好吗？到这边还跟得上来举一下手吧。好，那再稍微review 一下好了。就是说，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，你以前最早一开始，你问一个区间，这区间有多长，你就一个看，然后取里面最大的那个家伙。然后告诉问你的人说，这个家伙是最大的。但事实上，你可以先做一些预处理啊，例如说，你先知道3、4、5这个区间里面最大的人是谁了。那假设是4好了。那例如说你要问2到6这个区间，那你会先看2，它是什么值？但是到3的时候，你发现它3到5都包含在它的询问里。那你事实上没有必要3、4、5都去看，你直接看你刚才已经做好了，你知道答案是4嘛？你直接看4这个值，它的值是多少？看哪一跟刚的2一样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就等于说你有处理过的部分，事实上可以看成一个元素，你就把它压缩开了。好，那就像这个询问，假设是这个例子的话，就是要问2、4、6，就是3个值去比较一下，就可以知道答案。好，但是随着你这个预处理这个块的长度不同，那你遇到的麻烦也会不一样。如果说你这个块很小的话，比如说最极端的例子就是一开始你什么都不做，其实就相当于每一个就是自己一块里面就只有一个元素，或者是像刚刚一开始的例子，每2块就1格的话，那如果每2块就1格，像这样的话，如果他今天问16的话，或者是18好了，那你大部分你要需要比较的是1跟8，就是独立出来的，但是2、3、4、5、6、7
这6个数值，你会拿它预处理的这3块出来比。事实上，这时候你大部分时间都在比完整的那些块，而不是在比零散的这些块。所以，如果你那个块切得很小很小，那因为你每一个询问会跨了很多块的关系，你就没办法善用这个 n 除以 k 的性质哦，这个 n 除以 k， 你就没有好好的善用它，因为变成说你可以一个压缩成一组，你当然希望越多个压缩成一组越好啊。如果你这个很小，这可能就会很大。但是如果这个很大的话，那你就变成是它可能就很难用。比如说它这么大块一组，那你就很难用啊。你可能从2开始问，从3开始问，从4开始问，这块都不能被用到。这时候就会产生很多个你要零散去处理的状况。所以如果说可以很大的话，那现在就变成说零散的这一部分，它表现会很糟。那我希望我可以设计一个 k， 让这2个东西它在表现最糟的时候不要那么糟。那怎么办呢？就等于是我们就权衡一下。如果说k 很小，那你就表现得不好；那 k 很大，你就表现得不好。那我们就取 k 大概在你们2个都可以接受的某一个位置。这样的时候，你们2个就差不多烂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有点像怎么讲？就有点像是，假设以后大家如果去大学做 project 就遇到这样的情况。有时候如果说你念资讯系的话，那个 project 通常都是需要有一个就是类似24小时赶工的机制啊。然后这时候你就会发现，就会分成体力好的人跟体力不好的人这样。对，就有的人他可能大学1年级消耗太多了，可能就3、4点就累了。然后有的人体力还不错，可能要7、8点才累。但是并不代表说你这件事情要全部给那个到7、8点才累的人做，因为他到7、8点之后呢，他开始做事的效率就比不上你可能刚睡饱那时候的效率了。所以也不是说全部都给那个7、8点睡的人做，也不是全部都给那个3、4点睡的那个人做，而是说看谁现在比较不累，谁就去做，那个人就多做一点。这其实有点像是类似的道理，就是说，现在瓶颈在他，那么他就让这边变得比较烂一点，然后让这边变得好一点。那如果他做比较烂，那就让他承担多一点，然后他就做得可以更好一点。然后最后取中间那个值，那中间那个值会是什么时候呢？画这个图我们可以知道是这2个相等的时候，所以你可以去解这个方程，然后解出来 k 应该会是一个根号 n 级别的东西，应该还算看得出来。对，所以这个问题里面你就设计说，你每根号 n 个一组，差不多这个样子啊。那这样子就可以保证说，你每次询问出来的东西会是长得像这样，根号 n 再加上一个根号 n 级别的东西，做完是根号 n。所以每个询问就根号 n 就可以解决。你可以跟原本的比较一下，其实这2个差距还蛮大的，只是你用很简单的想法来解决这个问题。好，这是第一个例子。好，那有了这个例子之后，我们可以再想一个例子，就是一样是 RMQ 问题。事实上，我们可以做得更好。那怎么做得更好呢？我们刚刚已经发现一件事情啊，就是说，你刚刚不是说要每 k 个处理1块吗？但是你每 k 个是这样的处理，就是说0到2，接下来就3到5，你没有说把1到3之类的也处理一下，对不对？这应该是一开始很容易混淆掉。为什么你没有把1到3处理一下？因为这个算法之中没有这个打算。那我有没有办法把1到3也处理一下？如果这样的话，我是不是就很方便？我就可以基本上就可以保证说，那零散的块永远都不会太多。好，第一个是说，就算你真的这么做好了，尽管这样做很花时间，但就算你这么做了，它总是可以这样啊。你看，然后接下来，差1个就满。那这样这边还是有 k 个元素嘛 ，k 减1个元素。所以其实就算你这样处理出来了，这复杂度也不会变得更好。这是第一个点，为什么刚刚的做法不这么做？那第2点是你预处理从每个点开头的，那这样复杂度就会多很多嘛，这边预处理就会变成平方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变成说一开始从0开始为起点，3个一组，3个一组，3个一组，这个做完之后还要开始做从1开始3个一组，3个一组，3个一组，这样就多了一个 n 在外面。好，不过没关系，这个想法还是值得我们借鉴的，就是说，如果我有办法把这个每个点的开头都做出来，那我不是询问上就更方便了吗？好，那为什么你刚刚会留下很多渣渣？就是我们叫它渣渣好了。你会留下很多渣渣，那是因为你那个 size 是固定的嘛，你就是固定 k 个就要一组哦，也就是说我就固定构造不满 k 个的，你就什么都无用武之地了。
啊，所以有一天就有一个家伙他想了一个很聪明的方法。这聪明方法它其实有点像是我们在用那个，我们不是会买那种螺丝起子组吗？螺丝起子组里面它有很多种不同的螺丝起子，那它那个应该说那个起子头啊，那起子头有大有小。那如果你遇到大的呢，你就应该用大的；遇到小的呢，你就应该用小的。那重点就是你要准备很多。那问题是你要怎么准备呢？以刚刚的例子来说好了，你如果说你又有2个一组的，你又有准备3个一组的，是不是在回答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那个区间的状况，决定你要用哪一个，说不定会比较好。举个例啦，例如说像刚刚那个一样是那里啊，我不应该擦掉的，因为后悔莫及。例如说我先做好2一组了，然后我也有做3个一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好好的解决刚刚那些讨人厌的区间。就是说如果我问1到7好了，在刚刚例子中这个很讨人厌嘛，它造成了很多渣渣。那这时候我就可以有一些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好的处理方式啦。比如说我虽然不能够用这个，但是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反正它是要取大的嘛。听懂我意思吗？它要取大，所以你问这一段，就是假设你要问这一段谁最大，你这样子问，就是你切成2半，然后问这个最大的是谁，这最大的是谁，然后再取这最大，跟你这样子出力，其实结果是一样的。你可以有一些重叠的部分是没有关系的。举例来说，假设就是写数字好了，1、3、6、8。可是你要问这5个数字里面最大的人是谁？你当然也可以这样问，切一半，然后问这边最大的是谁，然后问这边最大的是谁，或者是像假设是33例子中，然后它可能会长这个样子：136这个一组，你知道最大的是6，58不知道你一个一个问，这样是 OK 的。但事实上，你也可以这样啊，如果你有办法的话，假设你已经知道136它最大的是6了，而且你也知道，比如说658最大的是8，那你知道这2件事情一样可以让你只比较一次就知道最大的是8，虽然6有重叠到，但是没有关系。这是取最大值里面一个很重要的特性，你取重叠是没有关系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回到这个例子来，如果我问1的话，你会看到说，不管怎么样，这2个区间都没有那种单独包含它的状况，都会污染到0的资讯，所以1我就没有办法，我只好老实把1取出来做比较。但是到了2、3的时候呢，虽然这个没办法提供任何的资讯，但是这组可以啊，我可以知道这组的资讯，可以把它拿下来。接着呢，你会想说，那我是不是要4、5、6、7这样取下去呢？事实上可以不需要，因为你可以用，比如说3的资讯嘛，当然这边结尾都是5，好像没有什么差别，但是没关系啊，你可以用3的资讯取下来，然后最后再用6跟7的资讯取下来。简单来说，如果你有很多个预处理的话，你就可以让它们交错使用。那如果说2跟3当然是没有差很多，可是如果今天这个是像是，比如说4或者是5啊之类的，它在遇到可以用的时候，它就可以跳得更快。然后遇到很小的情况，它就用比较小的预处理的结果，这样就可以确保说，状况不管多糟，我都至少可以比一个一个看还要更快一点，对吧？大家可以理解这个意思吗？你预处理的东西越多，你可以用的工具就越多。那我要怎么决定我要怎么预处理，才可以让我有最好的搭配的方案呢？像这个问题之中，就它的搭配方案就不是很理想。但是如果是4个一组的话比较好，4个应该4个也会有，不过我们还是讲在这里。好，所以这个想法大家还 OK， 我们可以接受。你预处理东西越多，你可以跳，有东西可以跳。好，所以这家伙就想到一招啊，反正预处理你是在家里自己做的，
你不用现场做，所以在家里面有很多的时间。那不妨就这样吧，因为其实最主要是看到这个，你看这边有一个套 n， 那这边才 n， 所以假设你的通常 query 都蛮多个的，例如说 n 到10万的话 ，query 出现有20几万个都是有可能的，因为区间有 n 平方种嘛，所以通常我们会算说，query 总数乘上根号跟 on 到底哪个比较大？如果右边比较大的话，我左边这个复杂度可以再变得更糟糕一点，好让右边的降下来。所以运用方法是这样的。对于每个东西，我都处理它开始往后2的 k 次方个这么长的方块，这样讲一定很懂，所以就只有画。比如说对于0，你要先去处理0自己1格的结果，这其实有讲跟没讲一样，因为就这里看就好。0跟1一起的结果，好，然后0跟0到3的结果，这个长度是1，这长度是2，长度是4，然后最后是长度是8的结果。好，光是0就处理4个，然后1的时候呢，你要处理1自己的结果，还有1跟2的结果，然后1到4的结果，长度一样是1、2、4，然后8的话就不需要了，因为就超出范围了。然后2的话也是完全类似。以后就不画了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样预处理花了多少时间。就这边会有多少个值啊？就是你最后长度可以到多少？最后长度就到 n 而已。那中间每次都乘以2，所以这边最多不会超过log 2为底 n 这么多个。对于每一个开始位置，你需要存的值都不用超过这么多个。好，那每一个开始位置你都要做 log n 个，所以你会有 n log n 个值要算。那这并不代表说你这边预处理就是 n log n 哦，因为还涉及你要怎么算嘛。例如说，你如果老实的每次都从1开始，然后要求2的时候，我1再加1个，求4的时候再加2个，再加4个，那这样不是每一个都把 O1 完全的扫过一次了吗？如果是那样的话，就会很糟，加上变成 n 平方预处理。所以这时候他就要用到一个小小的技巧，来让大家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很仔细看一下哦，这一条事实上是上面这两个东西并起来的结果，一样的，1开头这个也是上面这两个并起来的结果。类似的，长度是4的这一条，也是上面这两个并起来的结果。从0开始长度是2，跟2开始长度是2，这两条并起来的结果。好，有了这个特性，我们就不要这样直着算，我们横着算。横着算，第一开始长度是1的结果，这大家心知肚明嘛，就直接看就好了。好，长度是2的结果，我要求这块呢，我就比较上面这两个值取 max 就好了。我要求这块呢，我也是比较上面这两个值取 max 就好了。所以这样一路过去，每个我都 O1 就可以算出来。那这样一样是 O1 算过去嘛？好，接下来我要求长度是4的，一样啊，求这个就看上面这两个取 max 的结果。那如果是这一条，我就看上面这两个，应该这边还会有一个才对。哇，全部乱糟糟了，大概长像这样，取 max 的结果。好，这样就每一个值我都可以在 O1 时间内算出来了，就变成改变你的计算数据，你不要老实的做，你不用别人已经做好的结果。所以像这样的话，你就可以真的做到，这边这么多排，每一排都是 O n 扫过去，这一排就会结束了。那总共我 log 2n 这么多排，所以不导就真的变成 n log n 了。好，所以预处理就变成 log n。好，那你会说啊，那你做这样子有什么用处呢？为什么你要这样1、2、4、8什么？这样有什么好处吗？它其实好处非常非常大。就再来说，你现在发现说你这个长度要长有长，要短有短。所以，例如说，你当初原本前一个做法是你会跳来跳去嘛，看有的用你就跳一下。但在这做法中甚至不需要，因为你已经有最长可以涵盖整条阵列范围的这种的预处理了。
所以，例如说，我今天要问26好了，26你就看嘛，这个区间长度是多少？区间长度是5，然后把它 log 一下，把它 log 一下。就是说，我们找一下，我们有预处理的里面，预处理的长度里面最接近5，但是不超过5的那个值是什么？答案出来会是2点多嘛？所以我知道，我们最接近的应该是2的2次方，是长度是4的这种区间。那我们就用刚刚的想法啊，反正重叠没关系啊，我们就取这2个区间。重叠很多没有关系，反正不影响答案，我们就把这2个区间取 max 就好了。好，那取 log 是很简单的运算嘛，取 log 这个用 max 点 h 里面有一个 log 什么什么，就可以快取出来了。所以这东西 CPU 都有资源，它事实上是 O1。所以有了这个东西之后，对于每个学问，我们可以瞬间降到 O1，就是这个算法神奇的地方。对，如果不知道它怎么运作的话，我们可以多看几个例子。比如说你要问1到7号，1到7，好，那你把7抓去取 log， 那还是2点多。好，没关系，这意味着说，你从1开始取出长度是4的长度是4的那一块，然后你要从后面开始，也要取出长度是4的那一块。那当然，这实际上当然不是问7，然后长度是4往前的是多少，而是要问4长度是4往后的是多少，这可以算出来嘛？对。然后它们中间重叠元素有一个，但这也没关系，你就把这2块值拿出来取 max， 它哪一个都大，就是这个区间的答案。这个算法到现在还算听得懂，可以比较熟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经过这个例子，应该大家就稍微了解一下导入长什么样子了。有没有什么问题呢？或者是这个应该大家实做得出来吗？就是比如说现在就教大家写一个这个算法，这样大家，然后你大概知道怎么实做吗？怎么求出这个东西是很重要的哦，你不可以真的一个一个算，你就要用前面的结果算。不知道说是胸有成竹还是好没关系，那就先假设大家听懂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算法，它叫应该没有拼错，它叫 ST 算法，因为它建构了一个看起来非常稀疏的表格。如果你先预处理，你可以 n 平方把全部可能都预处理出来嘛，但是它没有，它只要 n log n 个结果就好了。但是 n log n 的结果就可以跟 n 平方的预处理的表达到一模一样的效果，都可以 O1 回答所有的问题。但它非常的稀疏，所以叫稀疏表这样。那放掉 ST 算法。好，应该这样子大家就会几个复杂度应用比较了解。那我们下午就可以好好讲第一题了。那我们去吃饭吧。